我厂生产的数控雕刻机采用全钢构架，运动部件采用进口方形线轨和滚珠丝杆，确保整机精度和机械强度，适合雕刻金属、玉石、木工等各种应用。采用风琴式防尘系统，确保灰尘不进入运动部件，配备水冷变频高速主轴。电控箱使用工业级数字52驱动器和矢量变频器，外部接口采用航空插头，配备水冷接口，整机高精度、结实、稳定、耐用。USB 口控制箱可选配电子手轮，通过手轮方便调整机器位置。中文数控系统，新手能快速掌握使用方法，提供大量图库和精雕等编程软件，机器运行国际通用局代码，附送多种软件和安装使用视频教材。通过旺旺电话等远程指导使用，用户购买无后顾之忧。